但是说给你听了，但是大家都应该引起重视。什么呢？中医治病啊，不是 CT 化，不是这个扫描。中医呢是望闻问切，其中有一个问的环节，问诊，望闻问切有个问的环节。出诊的时候我们问的好说，注意，凡是复诊人员，复诊的，当我去问的时候，你只是如实表达你的感受，就可以了。这是我们最需要获得的，因为它是一个证据，证明我们的方向对不对，力量够不够，我在判查这个，尤其是第一次复诊的。但是呢，现在比如说你刚才回答的，你所有的回答没有一个有意义的，为什么没有意义呢？实际上，我这给你这么解释吧，现在正在打仗，整个丰南、整个唐山都打仗了，外边叮咣的这个炮弹飞过来了，这边往外也开炮呢。这个时候，我如果让你汇报情况，你跟我汇报的不是你跟我应该汇报的是敌我态势，我们这儿还有多少兵，还有多少人，还有多少弹药，这是我最要知道的，明白吧？可是你跟我汇报的什么？报告，我这还摊了一间房子，那还跑了一堆猪，那还这个院子倒了，你汇报这没有用。本身打着仗就是这么个现象，哪冒烟，哪起火，你明白这意思吧？结果他用了半天汇报，我这儿这起火了，哪冒烟了，这都正常现象。可是我最需要获得的是，比如说体能有没有上升，这个气色有没有好转，你的大便有没有改善，这个是你自己感受的，然后我们加以通过脉搏来判断，最后望闻问切四诊合参，最后这4个诊的结果，对，跟我上次的记录有推进，证明方向对了。如果这4个诊的结果和上次持平，证明方向对，力度不够。如果我们的这个结果和我上次的没有动，证明不是方向错了，就是用料错了，明白这意思吧？我们得马上就得参考是不是改换方向。所以你们给我的信息很重要。所以再有一个，问什么答什么。刚才有一位，我看他走了吗？没走，我趁机打他屁股一下，走了。连续2次治心脏了，我一摸心肺就开了。他一说，我说怎么样啊？他说我左腿疼来右腿疼，前腿疼来后腿疼。我说我问的不是腿疼，我说心脏好了。其实我说你这个回答的真的是我问的时候给我的信息，好吗，各位？因为中医啊，不瞒你说，完全靠这种徒手判断。如果你们再不给我信息，我等于缺项。这4条缺了1条，缺可以吗？可以。我们凭3项也可以定症，但是不如4项定得准，定得越准，力度越大，治疗期越短，效果越好，明白了吗？还有，说医生又让我做检查去，做 CT 去，我现在都不相信他们了。我告诉你一个内情啊，现在每个科室的主任都下达给每一个医生任务，就是说你这个诊室，内1、内2、内3诊室，哪一个诊室这1个月下来必须得开出多少个 CT 单子，必须得开出多少这个化验单子。你这个月没开够，赶紧开，最后怎么着？人家光脑崴脚了都得做脑 CT， 能明白这意思吗？人家是任务。为什么？你只有你做够了 CT， 人家医院里边才能挣那个，懂了吗？我还做 CT 吗？我做去了，你有钱就花去了。所以，这第一，第二个，现在的医院已经不可信了，作假成风，他给你的结果不一定是真的，利益都是利益在驱使啊，良心都坏了。将来等着吧。也都跑着我能救你们，我告诉你。好的，回吧。